最近，一个中英文双语直播推销农产品的主播在网上火了，甚至呀，有人说看直播呢，主要是为了练习听力和口语，顺便再买点农产品。中国三农报道记者探访了这个账号设立在北京的直播间。我没有带你去看过长白山皑皑的白雪，我没有去带你感受过十月田间吹过的微风。哇，这口非常让人清醒的酸甜感，我仿佛感受到大兴安岭山林里头一遍又一遍的雨，一天又一天的太阳，一次又一次的夜风。在直播间里，这个长着方形脸、自嘲酷似西安兵马俑的主播叫董宇辉，他出口成章，从诸子百家讲到莎士比亚，从农村的生活谈到儿时的梦。他曾是一名教育培训行业的老师，如今转型成为一名主播。直播时，中英文自由切换，自信阳光，励志的金句穿插在直播带货的各个环节。他所在的直播账号在短视频平台7天涨粉1000万。你旱了很久，突然来一场暴雨，你着急，家里只有罐头瓶子，你都没有盆去接，那种感觉一样。推出有个计划，有个过程，有个阶段，没想到来这么快。比起现在直播时的侃侃而谈，从培训老师转型加入直播带货大军的董宇辉，一开始其实并不顺利。其实当时换了农产品赛道之后，我们也试过几次内部的这个直播，就是那个时候我直播间里大概有时候几百个人，少的时候几十个人，大家主要就是以批评居多，非常直接，就是你长得这么难看，难道找不出一个长得好看的男主播吗？但是我去卫生间里照个镜子，我发现他说的是对的，若批评不自由，则赞美无意义。这位来自陕西西安的年轻人曾多次在直播间分享他的成长经历，苦出身，天资不算聪颖，对比现在让不少网友感叹他符合完美逆袭者的定义。对他来说，直播的时候讲故事似乎比推产品更有意思。坦诚来说，我的出单效率是很低的，因为你要知道我直播间里现在动不动5-60万人，6-70万人，你随便换一个直播间，6-70万人他创造的 GMV 会非常高，但我不希望那样，我是觉得大家在这待得舒服就行。但是我最近几天已经在改了，我身边同事也在批评我，然后很多的我们的观众也在私信批评我，就是董宇辉，你不要说那些没用的废话，你介绍一下产品。我说对不起，我得改正，我得改正，因为我也得走出我的舒适区啊。嗯，对董宇辉来说，从培训老师到网红主播，这是角色的转变，从助农的初心到如何真正让农民受益，这是理想和现实的转换。那么新型的直播方式能给农户带来些什么呢？我们继续往下看。因为我自己家里其实就是农村的孩子，我爸我妈这个我奶奶其实现在还在农村种地，小时候家里就有果园，你像苹果呢就经常卖不出去，你有时候就只能等那些厂商来收，所以农民增收的第一步是先把产品卖出去，先让他挣钱，等你慢慢有能力了，有了社会各界的合作，有了很多地方政府的支持了，你下一个目标是让农民挣更多的钱。我们说这个直播是新农活，手机是新农具，但是事实上呢，绝大多数的这些农产品的县乡村，他们很多现在都有那种很大的那种直播网红基地了，但实际上据我所知卖得好的并不多。所以我们现在就尝试在做一些什么，比如说通过我们去连接各地的一些大的这种组织，或者很多地方政府，他就会列出一个清单，把相应的资质和标准全部发给你，那是不是我们卖的时候要么价格可以低一些，因为中间过程少的，或者同样价格的话农民是不是受益多一些。我们不能偏狭的按照自己旧的理念去理解，必须得是农民种，必须直接从农民手里收，你考虑过效率的问题没？考虑过消费者所承担的经济效益没？我相信这个社会的资金和聪明的管理者们能够找到一种效率比较高还让农民充分受益的方式。